辣牛骨髓。真香啊。拜拜。牛骨髓来更新了。嗯，这玩意儿叫一口香。两口油滋滋，这是脂肪颗粒，鸡蛋糕是咬不出来这种脂肪颗粒的。买丢了。这里边还有这个呢，牛骨髓。最近特别喜欢吃牛骨髓。
享这个水晶小萝卜，这个萝卜真的很好吃的，都是这样一整个的带皮的小萝卜头哦。泡椒口味的，哇，这个超满，萝卜，萝卜吃的解腻，这里边有两个稍微小一点的，都是这样一整个整个的带皮的，太上头了，
没了。这算了吧，再来点。Thank you.